没少钓，刚放就上鱼。套网就已经有，套网在那边了。哎，这雨越下越大了，这是博弈呢。钓多少了？我看这里有好几条呢。这样这个是我跑了3个。跑了3个。哎，这鱼这是镜面里的哈。矿镜，黄色的吧？这鱼能有几斤？3斤啊。你不怕下雨吧？啊，没事，钓鱼干啊。大家好哈，我家附近呢新开了个钓鱼场，今天呢想来看一看。刚到这儿呢就赶上下雨了，回头一瞅，咱这帮钓友们根本就没有走的意思，顶着大雨在那钓，所以我决定了，我给大伙儿拍拍咱们雨中的钓鱼场。数数这一圈能有多少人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现在还能有40多个人，已经走一些了，剩下这些都是战士。雨过了，天晴了，开壳了。钓多少了？钓11头。哎呦，我厉害呀，高手！厉害什么？那长像脖子们2、30个那个。就那家那个哈，你是从哪过来的？一圈。你这没有事就可哪走啊钓？可哪干？这小伙第一高手，都说你钓的多，厉害吧？钓多少？是没少钓啊。7、80斤。我跟那玩意儿告诉你，这小伙是高手。不是高手，操！这家鱼多。你是搁哪过来？啊，马岗。这个地方够他了。这是喂的。哟，那边上鱼了。我操，跑掉了。咱这地方就属于是蓝旗贾云村了哈。对。咱这个里边能有多深？水深在3米左右，2.5米。2.5米，最深3米。这池子有多少亩地？7亩，就7亩地那么样吧。咱这那什么里边都是主要是什么鱼？现在就放在东网环境上，鲤鱼、草鱼。鲤鱼。咱这现在那个钓竿是怎么钓法？咱们现在正钓当天300块钱。有时间呢？时间就是说早上7点到晚上5点，10个小时。10个小时。对。晚上夜钓，大概基本上就扣坑，40扣坑，定在是150。咱这今儿来这钓鱼一般都哪儿？周边的像丹东的、凤城的、东网的、龙王庙的，还有咱们蓝旗本地的，哪都有。对。来了。就这个过程是最享受的。哎，进网了。这小黄兜里不少鱼。你这也没少钓。你也没少钓。这个是鲫鱼啊。你这里鲫鱼是属于野生的。野生鲫鱼。瞅这大鲫鱼。哎，这鲫鱼是不小啊。新开的钓场我没感觉怎么地，但是附近这钓友乐完了，绝对是他们的一个福音。那个钓鱼比较近便了，方便。